疗愈系艺术家黄冠宇在中区国税局7楼举办了一场画展，他的画让人感觉非常的生动，而且非常的舒服。现在我们就一起去画展看看吧。最近在台湾出现一位越来越火红的疗愈画家，那就是出身南投埔里，目前是台中市大肚山管宇艺术馆的馆长黄冠宇。2022年2月7号到2月24号，黄冠宇又在台中市文心路2段99号的国税局7楼举办个人的大地之爱绘画展。黄冠宇感性地说，会选择在国税局大楼办画展，是因为现代社会的现实生活中，大家都在关注数字跟金钱。他希望把心灵疗愈的艺术、动人心弦的绘画，以绮丽多彩的颜色、生动活泼的线条，让辛苦的税务多一点疗愈舒心的艺术。他以一幅幅温暖心灵的美好画面，透过最新的 3D 科技，让大家享受视觉的宁静优雅。一方面呢，我觉得在这个环境上，我们现在的疫情哈，影响了大家很多的生活的步骤。那我希望呢，这种疗愈的艺术也是让所有喜爱艺术的朋友更另外一种的方式来欣赏我们艺术创作的主要的中心思想的理念。那在这作品里面呢，我们还有呈现出的关于最注重的一种技法跟立体感。热情善良、温雅端庄的黄冠宇，曾经是3项华人楷模杰出女性奖、艺术领军人物奉献奖、艺术成就奖的得主。其实日常生活中的黄冠宇说话不缓不急，活泼又风趣，有一股充满灵性跟仙气的亲切感，所以也担任中华文化大使、福伦社社长、艺术家亲善大使，许多朋友都是爱他的画，也爱他的人。黄冠宇现在也已经成为了台湾新一代的超人气画家，非常的那个出神入化。就是我第一次是用那个 3D 眼镜哦，去看每一幅画的，它会有它的立体感跟它的那个灵魂那个出来的感觉。我跟冠宇老师是好朋友，我们也认识很久了。那冠宇老师他的作品就是让人家觉得心灵会很平静，然后也很疗愈人心。非常开朗的感觉了，不会有非常郁闷的这种气氛，会就是感觉上非常的开朗豁达，内心会得到很大的平静。对对对，而且画作特别有灵性这样子。对，人画一体的黄冠宇受到越来越多人的肯定跟喜爱，他的画作这次在台中市国税局大楼展出之外，短短不到一个月的时间就吸引来自台湾中部各地的粉丝前来参观。而所有展出的作品在2月24号圆满闭幕之后，4月份开始也会继续在台南市新营区的南营大楼明治市政中心展出。充满艺术气息的黄冠宇随时散发一股清新的正能量，他以艺术的方式展现，让生命发光发热，激发大地之爱，温暖人间的天地万物。记者陈文旭、李佳晶，台中报道。